我讲讲每一个政党本来就有权利去寻求他们最有利的方式，只是老实讲有时候就是时间久了再去努力嘛。当然是这样的哦，因为当时朱立伦讲有日本模式、德国模式。日本模式就是说由这个立委的候选人来投票，我们想一想，69+11在投票就好了。那另外就是说用政党票，那这个我也非常清楚的，一个成立4年的政党没有到跟一个100年的政党。那其实今天台湾其实为什么一大堆中间选的，他们就是想要摆脱党内。那所以我也非常清楚，那个选民结果怎么形成最有胜算的组合，甚至看民调都知道。那今天国民党他们还是放不下去，这个当然这个。我倒觉得这也没有什么，因为本来做一个人类讲有理智有情绪，所以有时候明明知道这个不是人，就是牵涉到情绪的时候，他就会发现这样。我倒觉得这也没有什么，就是我倒觉得有时候顺其自然啊，能整合就整合，不能整合就是努力。而且事实上，我已经之前跟朱立伦主席表达过，就是说政策的整合。其实我后来你看看，总统到立法院去接受国情报告，就是大家同意。总统应该接受立委党团，对不对？其实那就是咨询了，他刻意要把改成说接受党团的建议，再做综合伟大。其实明白讲，这个是咨询。然后这个部会首长要接受立委的委会的共同同意了，这个叫听证。还有很多啦，像会考兼两院还是不同，也许手段会不一样，但是目标还能差不多，大家对公民权的。不过这种说实话，台湾应该走向民主制，所以政策纲领。大家很多都相同，那其实区域立委哦，我也跟事实上跟朱立伦主席讨论过。